首歌呢叫做《梁山伯与朱丽叶》，那你们两个就当那个梁山伯，我就当 Barbie 好不好？好的。今天我们大家就一起来唱，我们很期待下一次呢，我们 Kenny 来大天神用哦。你要唱吗？哦，原来是要我自己用啊，我以为是那个麦克风有问题啊，没关系。好的，等我一下，一曲。好，今天在最后呢，我们三位要一起来唱这一首歌。如果你也会唱，你跟着我们一起唱，好不好？ Yep, 我们延续呢专属的唯一这样的浪漫氛围。OK。天神唱，哎呦，我是广播界志玲啦，我是实况界周杰伦，我们要打情骂俏了。我的心想唱首歌给你听，歌词是如此的甜蜜，可是我害羞，我没有勇气对你说一句我爱你。为什么你还是不言不语？难道你不懂我的心？不管你用什么方式表明，我会对你说我愿意。千言万语里，所有一句话能表白我的心。千言万语里，只有一句话就能够让我们相偎相依。我爱你，你是我的朱丽叶，我愿你变成你的梁山伯，幸福的每一天，浪漫的每一夜，永远不分开。 I love you， 我爱你，你是我的罗密欧，我愿意变成你的朱英台，幸福的每一天，浪漫的每一夜，未